大家好，今天来介绍两个以 open 为名的外挂，第一个叫做 opener， 第二个是 open gate。 这两个外挂分别是用来开启笔记跟开启网页的。首先我们先来介绍一下 opener。 opener 它主要的功能呢，就是可以把笔记开启在新分页，而且它除了 Obsidian 内建的档案浏览器、搜寻等等都能够直接开启在新分页以外，其他的外挂也都能够开启在新的分页，比如说用 Quick Switch Plus Plus或者是其他的搜寻工具找出来的任何链接都可以直接开启在新分页，就不用再多加一个 control 的方法来把笔记开启在新分页了。虽然只要直接使用 control 再加一个 click， 或者是用 control 再加 shift 再加 click， 或者是再用快速切换是用 control enter 就可以把需要的笔记开启在新分页，但是有时候在操作的时候就会忘了要多按一个 control， 结果就把想要开在新分页的笔记直接就把目前的笔记给盖住了，有时候就是会有一点麻烦。在浏览器里面，我是比较习惯使用 drag and go 这样子的滑鼠手势来做操作的，也就是我可以用滑鼠左键按着一个链接然后往外拉，这样子它就会把需要的链接开启在其他分页的前景，或者是用背景的方法开在新分页。但是很可惜目前 Obsidian 没有滑鼠手势可以来使用，因此就必须透过类似像 opener 这样子的工具直接把所有的链接或者是开档的操作直接就开启在新分页。它可以让我把需要的笔记全部都开启在新分页，这样子我透过新分页上面的页签就可以很容易的找到要操作的笔记，不必再像以前用像 pen relief 这样的方法透过它的左键右键在不同的开启历史里面来寻找需要的笔记。它在开启新分页对我操作的生产力有很大的协助。以下就来看一下 opener 有什么需要特别注意的操作重点。因为 opener 它其实是改写了 Obsidian 标准的 open file 函数，因此所有开机档案的一些操作，包括了快速切换啊、quick switch 加加等等，也全部就变成了开启在新分页。所有开启的动作就全部会变成是开启在新分页。要开启 PDF 的话，也可以设定成是要用 Obsidian 开启，或者是使用在作业系统里面安装好的应用程式来开启。我们可以透过副档名，有哪一些是用 Obsidian 开启，有哪一些是要用应用程式开启，通通都可以在 opener 里面做设定。以下我就来看一下 opener 的设定。首先我们进入设定，社群外挂，再找到 opener， 进入它的选项设定。首先要把 new tab default 把它启用，这样子它才会开启在新分页。然后下面就是你可以来设定哪一些副档名要用 Obsidian 来开启，哪一些不要用 Obsidian 来开启。如果你不想透过 Obsidian 来开启的副档，你就把它给启用。如果有除了它预设的这些图档希望用外部程式开启的话，就是在下面这个清单里面把它给填进去。如果你希望 Obsidian 要来开启的内容，就把它填在最下面这一个 Inside Obsidian 的清单里面，我就把它启用起来了。我在测试一个新的外挂叫做 Spreadsheet，就是试算表，它的副档名是点 sheet， 但是点 sheet 如果我在这边没有特别去把它给输入到 inside Obsidian 的话，它会透过外部的应用程式来开启，但外部没有任何一个应用程式有办法读点 sheet， 它就会出现一个选择应用程式的清单让我们来选择。如果我们要用 Obsidian 来开启的话，记得就是把这一个给启用，并且把 sheet 给输入到这个输入框里面，这样子 spreadsheets 就可以继续透过 opener 来开启了。另外 opener 并没有在社群外挂上架，因此如果你想要使用的话，必须手动安装或者是使用 Brett 来安装。然后启用以后，如果 opener 的功能没有生效的话，最快的方法就是重新再启动一次 Obsidian， 或者是从系统功能表里面去找到 Force Reload， 就是在最左上角的系统功能表里面，从这个 View 里面再找到下面这里就有一个 Force Reload 了，它就会把 Obsidian 的所有内容全新再载入一次。如果启用了 opener功能没有生效，或者是停用 opener 以后它继续生效，在这个情况下都可以重启 Obsidian 或者是使用 Force Reload 把内容给全部载入一次。下面我们来看一下范例，首先我先把 opener 的功能给关闭，我把它给停用，停用完以后记得要做一次重新载入 Force Reload。
现在 Obsidian 已经 reload 完毕了，我们来点击这一个内部链接，没有按 Control 直接点击它，看到它就会把刚刚的 Obsidian 141这一个笔记给覆盖掉了。这个时候我们就必须使用往左键才可以回到这一篇内容。接着这个测试的点 Sheet 我们也点击一下，没有按着 Control 来点击它，它一样就会开启在当前的这个分页里面。我们也是必须使用这个向左键才能够再回到刚刚的这一篇笔记里面。接着就来把Opener 给开启起来。现在它已经开启完毕了，保险一点，我还是重新 reload 的。现在已经 reload 完成了，继续再来试一下，也是一样哦，没有按着 Control 来点击一个内部链接。可以看到这个笔记是开启在新的分页的，因此当前的这个笔记跟新开启的笔记呢就同时都存在。然后来试一下这个点 Sheet， 它的开启是不是也一样是在新的分页，确实它又开在一个新的分页了。因此我们透过这样子的方法就可以解决开启这些链接或者是档案浏览器里面开启的任何新的内容，都可以透过它来做开启。比如说我现在点击的另外新的一篇，它一样是开启在新分页，搜寻或者是标签也都是用新分页的方法来开启。这是一个很实用的外挂 Opener。第二个要介绍的 OpenGate， 它主要就是来开启新的网页的。 OpenGate 开启的新的网页的方法，使用的标签是用 WebView 而不是一般使用的 iframe。 WebView 会对于行动设备，也就是你使用的手机或者是平板，有更好的相容性，执行起来应该也问题会比较少。同时它跟以前介绍过的 Surfing 的差别就在于，它需要事先建立想要开启的网页是哪一些，然后它就会把这个网页直接在左边的侧边栏的工具栏里面显示出来。比如说像这一边这几个就是我预设要开启的网页，设定好以后就可以直接点击里面的内容，它就会直接在分页里面开启起来。这个分页开启起来以后并不会有网址可以让你做变动，因此它是固定的一个网页，但是它提供可以在一篇笔记里面直接把某个网页内嵌在笔记里面的功能，也就是透过它的程式码区块就可以把某一个特定的网页嵌入笔记，就跟以前的 iframe 的做法是一样的。以下我们来看一下它实际的操作。我们先来看一下 OpenGate 它的设定。首先必须使用 NewGate 来新增需要开启的网页，比如说我的 blog 用 Edit 看一下它的内容，就是把网页的网址还有要显示的名称。这个拼图 Menu 是要不要把网页的图示加到左边侧边栏的工具栏里面，如果需要的话就把它给启用起来。还有它开启的位置，它有三种开启的位置，分别是左边、右边跟中间。 Left 就是把它开启在左边侧边栏，要开启在右边侧边栏就使用 Right， 要开启在编辑区的分页里面就选择 Center， 这个就是你完全可以控制的。它还有一些额外的选项可以来做设定，比如说图示、浏览器的名称，在这边通通都可以来做进一步的设定。它输入完毕以后就可以点击右下角的按钮，就可以把它给储存起来。新增好以后就可以直接从左边侧边栏的工具栏里面来对它做操作了。比如说我点击这个 Google 翻译， Google 翻译我是设定开启在右边，因此它就在右边的侧边栏里面显示。这一个 ChatGPT 是设定开启在中央的，有时候我们会希望它在右边的窗格出现，这个时候就是直接从这个点点点视窗再选择这个 Spring Right， 把它切割到右边，这样子右边就会有 ChatGPT 的分页，左边这一个就可以把它给关闭。在这边是在阅读某一篇的内容，这个时候就可以直接透过它两边同时来做操作，这是它一个很方便的地方。请大家注意，它其实是会开启在当前的分页，那所以刚刚的那一篇笔记就被它给盖掉，我们就重新再开启一次。后面我们来看一下它的程式码区块要怎么来操作。只要用程式码区块，程式语言使用 get， 接着的第一行就是直接把要使用的网址给输入进来，后面可以再指定一个显示的高度，透过这样子就可以把需要的网页直接嵌入到笔记里面了。像这一篇就是直接使用这样子的方法，在程式码区块里面语言是 get， 然后第一行是网址，再指定它的高度是300，假设我要它高一点我就把它改成500，可以看到它的高度其实就比刚刚高了，因为现在已经变成是500个 pixel 了。这样的方法就可以很容易
的就把一个网页迁入到笔记里面。它除了程式码区块的写法，也可以使用图片链接的写法来开启它。一样就是用图片惊叹号开头，中间的中括号要指定它的高度，需要一个 height 冒号，然后输入一个数字，最后面的括号输入网址。第二个参数是 profile 就是指定浏览器的设定档的名称，不想跟浏览器使用同一个设定环境的话，就可以指定一个 profile 给它，后面一样是使用网址。但是很可惜的是，这种做法在编辑状态是没有办法正常显示的，在这一边开启了 Google 的试算表，但是它并没有呈现出来，它必须要到阅读状态才有办法显示出来。我们现在就把目前的笔记切换成阅读状态，点击右上角或是按下 Ctrl 1也可以。这个时候我已经切换到阅读模式了，可以看到它现在就已经在读取 Google 的试算表了，而且就直接把内容给显示出来了，因为我先前已经登入过了。要透过 OpenGet 来显示 Google 试算表，有一个步骤必须操作，这个可能等下次有机会再跟大家来做介绍。同时可以透过 Multicolumn 的外挂来把网页做多栏的显示，只要用四个倒引号，然后再加上 COL， 里面就放入 OpenGet 的两个网址的程式码区块，在这边就是设定好了第一个网页，后面是第二个网页，这样子设定好以后就能够呈现出来了。进入编辑状态来看一下，这个就是实际呈现出来的样子，两个网页用 Multicolumn 显示成左右两边，这个是它跟别的外挂整合的方法。今天就是介绍了 Opener 跟 OpenGet， 对大家在开启新的分页或者是开启网页，它的操作会带来一定的便利。如果你喜欢我介绍的 Obsidian 内容的话，请各位记得按赞、分享、订阅，同时也可以考虑一下是不是透过超级感谢来支持一下我持续的创作。以上就介绍到这边，谢谢各位。